安装的，首先要是找一个水平面，就是必须安装平稳。电源接通了之后呢，一定要打开机器，看这个机器是不是正转的。你看这个轮，手里搬动这个轮，看油污卡死响一响。像这个时候呢，没有啥事之后，就电源接通，这个轮子必须方向往这边转。在这个时候机器正转，就是正转了之后才能去开这个过滤机，过滤机也等于是正转了，它的方向都是这个推进丝上紧以后往后退上三圈，然后把这个紧定丝圈给它锁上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开始开机榨油了。注意此油，此油起润滑作用，还有上紧以后把推进丝上紧，退后三圈，然后呢就可以开机榨油。这机早开完了，那边整个东西倒下了，不是？那等一会儿，这窑就完开始。等电源接通以后，机器运转正常之后呢，可以开始缓缓下料。刚开始下料的时候呢，要稍微慢一点，像自来水一样，缓缓下料，不能忽多忽少。这边要慢慢缓缓下料，然后观察出饼的地方，往这边。等到有冰出来之后，才能大量下料。等这个冰出来之后，这边冰出来大冰冰，这可以大量下料。冰的厚度都放在这儿，一到一点五毫米都可以，一到一点五毫米。调到110度知道没有？这调到110度，到110度之后，红灯的自动都亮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加热仪，你看着这个加热仪的，这现在这是开开加热仪，打开它，打开了之后呢，这个都是加热仪，都加热这个主机的，加热它的。这个加热二嘞，打开了加热这个 U 盘嘞，这都加热这个 U 盘嘞，主机加热。打开之后，这是榨油机，这不是开吗？榨油机这是开，所以一打开，它就开始榨着油了。现在知道了吧？这榨油机开，开了之后嘞，这个嘞，你看过滤机，这不是这一开，这是过滤机，是滤着油，都是油往下抽真空的。油往下抽真空之后嘞，下边嘞，你看咱这里有时候要用的时候，这个经常得排着气。要那拍个戏，在那下边，你要那看看油都吧，这油都出来了。好了。哎，都起了。这一瓶完淹下去了。没有了。放这个油的时候，必须把这个排气阀打开，这个排气阀必须得打开。打开了之后呢，然后再叫它打开往外放。滤油的时候呢，把这个还关闭，这个打开，然后还开真空。开了这个之后，用刷子把这个滤的在油滤干净之后，那它这是用它抽真空的，这样抽干了之后，就把这个给关闭了。然后呢，把这个推过来，排气阀打开，把油放了，这边都可以把这油渣都可以清了，看这边，咱们都可以去掉的了。把这脏东西都可以清出来了。好，
出来以后是一片一片的，这都可以。0.1的时候，到这个地步，如果说油还滤不下去，这个时候呢，都得需要是把这个滤布清清油渣，把脏东西给它清出来，然后或者是打开这四个螺丝，把它拿起来之后，把这个滤布给它换掉，换上新滤布就可以了。